家长一定要严格按照这3部曲来遵守，否则孩子咳嗽就会反反复复，难以断根。后来就是因为晚上觉没在内，然后怎么样？晚上也咳，早上也咳，白天在学校我就没有观察，应该也是咳吧。我在临床上发现有些孩子咳嗽好了一点之后，又开始反反复复咳嗽，主要是家长没有忌口，然后给小孩子受寒了，沾了冷水，沾了寒凉的所导致的。止咳只是我们的第一步，我们中医止咳有3部曲。第一步，我们要吃中药止咳，通过小朋友的舌苔辨清楚寒热虚实，去对症用药，就是用中药把体内的寒湿给排出来，把寒邪排出来之后，小孩子咳嗽自然而然就止住了。第二点就是严格控制饮食，避免再次受寒，一定要避免小孩子再次受寒，尽量不要吃发物寒凉的食物，比如说水果、牛奶、鸡蛋、鸭肉、牛肉等等。天气炎热，小朋友一定不要长时间吹空调、吹风扇，尽量不要去玩水，不然的话咳嗽一定会再次复发。第3点，咳嗽好了之后马上要健脾胃，健脾胃是最关键的一步，是断根的一步。因为久咳的小朋友一般是脾胃受损，肺气亏虚，如果不把脾胃补过来的话，小孩子马上会出汗，一受寒又会咳嗽。我们中医的止咳3部曲，第一步就是止咳，第2步就是要规避风寒，注意饮食，第3步就是调理脾胃。